公的溜滑梯啊？要玩。你去啊！你这样好像老头哦。有蜘蛛。吃咖一道又在吃了。装吃到鼻孔上。好像50秒。吼！你在干嘛？你有洗手吗？你洗了吗？快去洗手！他没洗手就在练功啊！快去洗手！对啊。哇！不好黑哦，这个。我没有碰过黑蝌蚪啊。嗨，老板，有在家吗？有，你要点什么？我要点一个香肠。香肠。虹桥瀑布。哇，这里有点樱花哎。